半藏森林旧照曝光，看清真实颜值后，网友刘洋眼光真毒。在昨天有3位网红在网络上引起大家的关注，就是阿庆、刘洋和半藏森林。他们在网络上有一部分粉丝，其中阿庆的粉丝很多，而且他做了网红很多年，并且也有一定地位。在很早之前他就跟奚梦瑶合作过，当时还引起大家的关注。然而因为阿庆宣布单方面跟刘洋分手，开始让大家关注到他们。他跟刘洋的爱情大家非常羡慕，一直期待他们走进婚姻的殿堂，没想到这次却分手。阿庆还爆出是刘洋出轨，应该是很他好朋友。在这件事情出来后，好朋友就被扒出来是半藏森林。半藏森林跟阿庆是好朋友，俩人认识很长时间，没想到他会跟刘洋有事情。倒是网友看清他的真实颜值后，都觉得刘洋的眼光真毒，这看人的水平还是可以。